会做那么多的公益活动？我们本质的是什么 ？OK， 那我们本质的这个社会的企业责任哈，取之社会，用之社会。那长期关注弱势族群，帮我们的军警消，这是我们公司哈所既定的公益的一个这个计划。那爱立集团我跟总经理基本上是终身置业哈，就是以公益为出发这样子。那因为我想说能够把企业经营好，也是台湾各个社会给我们的支持，跟客户给我们的支持。那我希望在我们有能力的时候能够把这份荣耀，把这份的一些荣耀能够献给台湾各界，这是我们公司的核心价值，是这样。那这是为什么会跟雪芙就有一个因缘机会，请他当代言？因为雪芙我们注意他很久，那在这个戏剧放在各方面的表现都非常非常好，那也是现在已经很红的了哈。那未来还是更是能够在国际上发光发亮。我们看的艺人基本上跟能够跟艾丽来合作的艺人基本上都是第一名的艺人。那我相信大家有目共睹，所以选择郭雪芙决定是我们的最佳选择。谢谢。嗯，心里话，这是心里话，讲心里话就最好草稿，好不好？谢谢。不用草稿。OK。好，那雪芙，那你从那个伦敦刚回来嘛，然后这次又接下这样的代言，那你会讲一下说你们这一次就是合作的一个整个过程。过程哦，因为我觉得像我坚持的东西也很多，那我觉得我们的理念很相像，那我最欣赏的是他们的品牌精神，那我觉得这 slogan 传递爱啊，缔造美，缔造美，传递爱这件事情我觉得很开心。对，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喜欢美的事物，那爱这件事情就像我可能在影片说的，我觉得当你不管任何大小的事情，你由爱为出发点去做的时候，那就是一个动力。那这件事情是可以让人觉得开心愉悦的。嗯，那我们再回到就是说，基本上现在的医美其实非常非常的盛行，也当成保养。但是医美有很多的品质上的问题。那对你来讲的话，你追求美丽的话，你会怎么样去选择？然后跟观众朋友讲说，这样子会比较有安全性，你都怎么选？当然是选择专业的、有口碑的。那我相信艾尔丽在已经深耕了25年，那就是值得信赖的指标。嗯，从哪些点可以看得出来？我觉得安心这件事情，还有负责任这件事情。那因为雪芙刚从英国回来嘛，那有没有觉得就是那边可能气候的关系，有没有一些肤质的改变，然后会想要尝试哪些医美相关的产品？现在还没有想到，对，可能就是在那边会比较干，那可能回来的话，可能做一些保湿的，然后或者是可能净肤或是什么的，因为我现在还没有想到。对，谢谢。会想念在英国留学的日子吗？当然会啊，因为觉得回到这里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时间怎么过那么快，怎么突然间就回来了，对。其实，3个月本来觉得蛮久的，可是其实一下子就过去了。会不会想再去？会，有机会我会想再去。那要回来工作了，会不会觉得不想上班，不想工作？我想每个人都是吧，都会想说，我想要放假再久一点哦，这样子。那真的没有被搭讪吗？在路上的时候？有可能大家想要搭讪，可是我想说我的可能很难回应对方，我可能就说谢谢，我就走掉了。所以我也不是很确定对方是否是要搭讪，或者是只是纯粹问路。对，去之前会不会期待说可以在英国转角遇到艾尔丽？应该很难吧？你说转角像那种偶像剧的情节，然后可能拿了咖啡，然后突然洒在人家身上，应该比较难。像刚刚有说到，就是可能在英国的时候厨艺可能有进步，那有没有哪一些甚至拿手菜啊？拿手菜啊，我很会煎牛排。就这样，就是可能比较简单的原型食物，不太会做复杂的食物这样。谢谢。那可能雪芙最近会有些什么新计划吗？新计划目前新计划出书，台湾偶尔出书，对，就是可能有一些新的。就是新的想法，然后会想要呈现给大家。怎么了？好了，再跟大家分享，谢谢大家。好吧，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谢谢